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阅文集团联合出品，改编自起点中文网的《大奉打更人》，作者卖报小郎君，演播头陀渊、大斌、丸子、小桃红等等等等等，好多主播，后期制作小太阳，欢迎您的订阅。第419集，我这么厉害的吗？许谦此人天资固然不错，但身为一介武夫，与佛门斗法毫无胜算可言。骆玉衡五官精致端庄，面无表情时宛如玉雕的神女。不过天机盘是坚正半身法器，断然不会外借的，也许其中另有缘由吧。袁景帝叹息，哎，罢罢罢，不管他了，这老头心机深沉，这一直看不透，这还有事，先回宫了。袁景帝最不喜欢的人就是监正，整个大奉，他俯瞰文武百官，即使是仁宗道首骆玉衡，与他也是以道友相称，平起平坐，唯独监正是他真正要仰视的对象。袁景帝完全看不透他，对一位手握至高权力的皇帝来说，这是非常难受的事儿。坐上辇车，袁景帝吩咐传许谦入宫见朕。啊，陛下要见我？许谦收到消息时，人正在观星楼外吃瓜，与人群中打量以杜恶罗汉为首的和尚们。传话的铜锣催促：是的，宫里的侍卫在衙门等着，许大人快些去吧。我要是去得晚些，今年的俸禄都要被扣光了。许谦二话不说，骑上小母马，抽打着他的小翘腿儿，风风火火地赶回衙门。与等待在衙门的侍卫接头后，许谦进了皇宫，沉默地穿过东门，来到御书房。六根粗壮的红柱支撑起高大的穹顶，铺着黄绸的大书桌后空无一人。许谦在寂静的御书房里等待了一刻钟，穿着道袍，无法扎着道簪的袁景帝姗姗来迟，他没有坐在属于自己的龙椅上，而是站在许清安面前，眯着眼审视着他。这眼神似乎有点像老丈人看女婿，带着几分审视，几分困惑，几分不善。袁景帝在他面前停下来，对低眉顺眼的银罗说道：监正与杜恶斗法这事你可听说了？回陛下，刚从皇榜上看到。许谦躬身回答：斗法通常分为文斗和武斗，杜恶和监正都是世间难寻的高手，不会亲自出手，这往往都是弟子之间的事儿。这倒是可以理解，大佬们坐在后边指点，由弟子冲锋陷阵，但这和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他心里正疑惑呢，便听袁景帝说道：监正刚向朕接人，点你应战。嗯，许谦猛地抬起头，错愕地看着袁景帝。袁景帝盯着他：你有什么想法？我有什么想法？监正，你个糟老头子，你到底安的什么心呢？知道神书在我体内，你还巴巴地将我往佛门面前送。许谦立刻说道：卑职实力低微，才疏学浅，恐怕无法胜任，请陛下容卑职拒绝。袁景帝哼了一声：哼，监正既决定，自然不会更改。这寻你来不是听你说这些的，这是要告诉你，这场斗法事关大奉颜面，你要想尽一切办法赢下来。你也不用你的屁股想想，我凭什么能赢啊？许七安面无表情地抱拳：卑职遵旨。灵宝观，袁景帝刚走没多久，穿着层叠繁复的白裙，头戴华眉首饰，脸上蒙着丝巾的女人，在侍卫队的保护下进了灵宝观。无需通传，她径直进入道观深处，在凉亭里坐了下来。凉亭边的水池上，悬空盘坐着容貌绝色的女子国师骆玉衡。丝巾蒙面的女子捡起一粒石子，悄悄地砸向骆玉衡，
狮子接近骆玉衡三尺时，被一道气罩弹回，准确地命中蒙面女子的额头。她哎呀了一声，捂着额头蹲下，气恼道：“哎呀，二品高手了不起啊！二品高手就可以随便欺负人吗？”骆玉衡睁开眼，无奈：“你来做什么？没事，不要打扰我修行。”蒙面女子提着裙摆来到池边，兴致勃勃：“佛门要和坚正斗法，明儿有热闹可以看了。”“去看便是。”“我当然要去看，不过云景帝不允许我离开王府，我到时候只能变换容貌，偷摸摸的去看。可我想近距离旁观嘛。”“你可以易容之后让别人带你进去。”“我易容之后谁都不认识我，怎么带我进去？”他烦躁地说，似乎觉得泄气，岔开话题：“我跟你说啊，那个许谦是真的讨厌，我好几次遇到他了，简直是个吊儿郎当的登徒子。”“以你的姿色，这不是人之常情吗？”“看吧看吧，你都不是真心的和我说话，说话都没思考，我怎么可能是以真面目示人呢？那样的话，那个登徒子肯定当场爱上我了。我是变换了容貌，伪装过后的我，虽然是一个外表平平无奇，但气质和韵味都绝佳的女子。”骆玉衡不耐烦地打断：“气质和韵味绝佳，那在你面前油腔滑调，不也符合情理吗？”他一时哑然，呆了片刻：“哎，不说了。”蒙面女子生气地别过身子，她是绝对不会承认伪装后的自己只是一个姿色平庸的寻常妇人。而这样一个妇人，那许清安竟然还对他产生了浓厚兴趣，这个男人简直是饥不择食的登徒子，龌龊小人。“你知道明日代替司天剑出面与佛门斗法的是谁吗？”骆玉衡突然说道。蒙面女子竖起耳朵。骆玉衡没卖关子：“许清安。”“啊？”蒙面女子一下子转过身，睁大美眸：“就他代替司天剑？”骆玉衡点头。蒙面女子顿时有些气愤，坐在那里掐着腰：“我堂堂大凤，莫非无人了？竟让一个臭小子代表司天剑斗法？”他气抖冷了一会儿，见骆玉衡重新闭目打坐，也安静了下来，坐在那里眼睛转啊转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好奇楼，许谦捧着茶，把宫中得知的信息告诉魏渊。魏渊事不关己地说道：“尽力就好。”许谦忧心忡忡：“我肯定会被陛下治罪的吧？如果输了。”魏渊笑呵呵的：“放心，也许明日斗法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困难。”许谦安的眼睛一亮：“啊，魏公，你知道些内幕啊？”魏渊扫了他一眼：“用用你的脑子。”大宦官提点：“斗法的赌注是什么？”“金刚经和天机盘。”“天机盘是坚正的半身法器，世间绝无仅有。斗法输了，你只是被陛下治罪，而他要输一件至宝。没有把握的话，坚正会向陛下借你。”“哦，我这么厉害的吗？我自己怎么不知道呢？”许清安在心里嘀咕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更多精彩内容请在喜马拉雅搜索头陀渊讲故事，谢谢。